朋友们晚上好，欢迎您关注历史。今天是2018年11月8日，星期四，农历十月初一了。我们继续读世界史近代史篇上卷第三章资产阶级革命的时代1776到1849第四节。维也纳会议与19世纪前半期的革命运动。第三点，1848年欧洲革命。奥地利板块。奥地利革命以及民族解放运动。1848年革命前，奥地利帝国是个多民族的封建专制主义的国家，它的版图除奥地利本土外，还包括哈布斯堡家族的世袭领地原捷克王国和匈牙利王国的领土，加里西亚以及意大利的伦巴底威尼西亚地区。帝国境内居住着20多个不同的民族，其中占统治地位的是德意志人，只有500万人，处于奴役地位的有捷克人、斯洛伐克人、马扎尔人、波兰人、克罗地亚人、意大利人等，共有2700万人。德语定为国语，哈布斯堡家族统治着这个帝国。帝国首相梅特涅依靠大贵族地主和金融寡头进行封建专制统治，采用警察特务手段压制民主的思想和活动，同时利用民族矛盾挑起民族纠纷，残酷地镇压民族解放运动，因此在帝国内部呈现出阶级矛盾和民族矛盾交织在一起的复杂局面。阶级矛盾和民族矛盾十分尖锐。19世纪30年代后半期和40年代是奥地利资本主义的发展时期，手工工厂日益增加。这里的厂是场地的厂，工厂开始出现，这个厂是工厂的厂。首都维也纳成为工商业中心。40年代初，全国不包括伦巴底威尼西亚地区已有工厂134家，其中大多为纺织厂。1848年革命前夕，在捷克的织机达10万台。随着纺织业的发展，冶金、机器制造、化学颜料以及铁路事业也逐渐发展起来了。但是封建制度的束缚、奥地利政府的关税政策以及民族压迫都严重地阻碍着资本主义经济的发展。奥地利的经济发展不仅远远地落后于英法等资本主义国家，而且还落后于普鲁士。农村的封建关系仍占统治地位，人民生活异常困苦。摆在奥地利各族人民面前的革命任务是推翻哈布斯堡王朝的专制统治，废除封建制度，建立各自的民族国家。法国二月革命、意大利和南德各邦革命的发生加速了奥地利革命的爆发。1848年3月初，维也纳到处举行群众集会，提出修改宪法、废除书报检查、改组内阁、实行人民代议制度等要求。可是皇帝腓迪南一世对这些要求只做含糊其辞的答复，群众不满，使革命形势急剧地高涨起来。13日，在帝国议会附近的广场上集聚着群众，他们高呼口号：自由、宪法、打倒政府、打倒梅特涅，并提出出版自由、信仰自由、建立陪审制和责任内阁等要求。梅特涅调集军队镇压群众，立即筑起街垒举行起义。起义群众与军队展开了激烈的斗争，宫廷为避免起义进一步扩大，决定牺牲梅特涅。当晚，这位煊赫一时的奥地利首相被迫辞职，并于次日乔装逃出维也纳，流亡到英国。与此同时，腓迪南一世答应取消书报检查、武装市民和大学生，但是政府所做的让步并未满足群众的要求。梅特涅虽已去职，而原有的政治制度仍原封未动。15日，起义群众包围了皇宫，腓迪南一世不得不宣布改组内阁，召开国民议会，制定宪法。他叫旧官僚出生的毕莱尔斯道夫组阁，其实这只是换汤不换药的手法，新内阁不过是皇帝手中的工具。4月25日颁布了宪法，宪法授予皇帝以无限的权利，他可以否决议会通过的法律。5月11日公布了选举法，规定很高的财产资格，剥夺了工人和其他劳动人民的选举权利。这就激起了广大人民群众的不满，他们强烈的要求降低财产资格。政府不但拒绝了人民的要求，而且于5月14日下令解散在革命中成立的国民自卫军和大学生军团的代表联合组成的国民军中央政治委员会。
5月15日，维也纳群众举行游行示威，并且筑起街垒，再一次起义了。在声势浩大的起义面前，皇帝吓得魂不附体。他在5月16日协同宫廷人员逃往伊斯布鲁克。到17日，起义胜利了，政府被迫让步，承认中央政治委员会的合法地位，并且答应起义者的要求，同意召开制宪国民会议，重新制定宪法。但是反动政府不甘心失败，他在5月26日下令解散学生军，这又一次引起了武装起义。在起义中，学生军和国民自卫军都参加了战斗，结果政府又一次做出了让步，收回了解散 学生军的成命。几乎与城市的革命人民发动的同时，广大农村的农民也行动起来，他们到处砸碎封建枷锁，但是农民通过斗争取得的革命成果却被资产阶级断送了。7月22日开幕的资产阶级代表占优势的制宪国民会议，虽然废除了与人身依附关系和地主裁判权有关的封建义务，但是却保留了主要的封建义务，劳役地族和代役族。除非农民交纳一定的赎金来赎买这些封建义务，